爱是对人对事满怀着深情，对他人的叫友爱，对异性的叫爱慕，对子女的叫慈爱，对国家人民的叫博爱。因重视而爱护，中国人常常爱你在心口难开，于是有了很多含蓄的爱意表达。读懂了爱，就读懂了中国人的大爱小爱观。中国有很多含蓄表达我爱你的名句，以下哪一句话不是用来表达我爱你的？请作答。